咋弄的，老表？晚上睡觉没盖被子啊？冻着了？有点堵。有点堵。快！多少要把腰进去，很高兴往前补。铁6 L， 修车第一步，哇，先穿住。高温了是不是？我没高温，水温上来了吗？突然就水温上来了，那不还是高温了吗？刚拔起给我1秒钟、2秒钟我就看到了，然后就看到那个水泵下面在漏水，我就听到了。配的是大柴的发动机啊，底下滴的啪啪。你车上有没有水？有，这水加一点吧。底下现在加这一点水就啪啪响了。我不加水确定，我也是搞不清楚到底是哪个问题。啊，好了，是水泵坏了，我看一下水泵。来吧，老表上装备。这车跑多少万公里了20多万。？20多万了。我都跑了3万辆车了，我这大从小干到大，从大现在干到小，我说自己都诊断。你诊断的对，又让兄弟们学一招啊！以后如果你外部漏水，你不知道哪里漏，你可以把水给它加满，加满了以后再去看，再去罚车，它漏点就出来了。看到没？它这个皮带没有拖出来，皮带没坏，已经很不错了。舵轮给它拆掉啊，然后把那个张紧轮也拆掉，然后再把发电机也拆掉。这个皮带好的啊，没毛病啊。好的我们就不换了。你这个水泵没拖出来已经很不错了。正常情况下应该要拖出来了。就有的锯断掉的。还好不是很紧，这玩意真是不拆不知道，一拆就知道。看水泵芯废废的，矿成这死样，我是修不好。等一下拆掉了，让大哥发到巴铁，让巴铁兄弟给他去修。我先给他换个总成线，往下坠，晃晃。还是这些小玩意啊，每天用也行，不用也不行，是不是？是。螺丝我们已经拆完了，还有一颗啊，兄弟你藏的挺深啊，差点没找到。刚才我是不是没喊口？没有。现在喊可来得及。来不及了。这玩意就是水泵，轴承已经散掉了啊，间隙很大。掉了跟他给原配的，不是原厂的吧？应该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，我肯定要跟你讲。他们有这个密封圈啊，我们要把密封圈给它撬出来。哟，你们那时候开的那个车和这个不一样的，你看你以前那种是塑料套的很少吧？你这个就是塑料的。这个密封套，大家想想，它用塑料的代替这个铁，现在造车的工艺和技术比以前要好很多。擦一下。我们还用它跟车的垫子啊，这个垫子是铁的，更耐用一点。打一点胶水，薄薄的胶水啊。为啥要打胶水？当时漏水。在哪个服务区啊？45，就是杭州绕城上。我们现在给它装上啊。你装我装，老表，你装，你咋不装？装你开。那我装了啊。我不跟你客气了啊。来，兄弟们上车啊！89号机实强，让我装。垫子现在给它放进去。这2个螺丝先留着啊，其他螺丝都可以穿上。千万不要一下把水泵给它装紧，螺丝全部都带上，因为它这个垫子它会动，知道吧？你如果把螺丝直接打紧以后，你其他螺丝穿不进。装的时候要注意啊，这个东西就是细节，听见吗，老表？听见了。好。稍微加点力啊，看看扭矩都到没到，因为这个壳体是铝的，不能用太大的力打。好，我也 good。OK， 快好了啊！老表，水管你看完了？没有。好嘞，电扳手打过的螺丝，基本上都会用手重新去复紧一遍，这样的话稍微稳当一点啊。老表，搁底下可以喝着防冻液。没有。你们尝尝防冻液啥味的？这个甜滋滋的，好喝。先甜后苦。那本来不就这样的吗？这个防冻液就跟人生一样，要么就先甜后苦，要么就先苦后甜。你想体验哪一种？我想一直甜的呀。想的还怪美嘞，还一直甜。是锐霸的电动气轮扳手啊，直角气轮扳手，修自动挡或者修电路的，可以买一把这个扳手。这个扳手因为它扭矩比较小，它不会打滑。你像小的地方电扳手下不去的，它都可以进得去。我们现在把张紧轮压下去，把皮带给它套上。好，慢慢的放啊。加水。我们这边没有，我们这边卖的都不是红色。老表，你这弄那么多防冻液，你不给老铁先喝一口？你这天你肯定看得饱去。我给你看一下，等一下。来，兄弟们先进啊！你这个6级变不太好了。不太好了。对，挂档应该也不是特别好挂吧？我跟你讲，你看这个6级变里面弹簧，哦，弹簧已经断了，你有空了抓紧弄。
头上又擦了。你看，你给老铁们展示一下，不要踢。你看你到哪里？你应该踢到肚脐眼这里。天天穿裤子跟吃裤子的呀。那就这样讲，好吧，再见。缰绳带上。看这天带个徒弟也可容易，我还得给他弄安全带，还得给他关门。一天一亮，生活有保障。回家回家。